我那时候今年初去立法院开协调会的时候，特律有要求说，如果要办这路线会刊，9026你要给我办路线会刊，你一定要让我知道，你一定要让我地方的民意代表来参与这次路线会刊。结果会刊不但办了，我们没有被通知，甚至我这份公文，市政府不是基隆市政府给我的，这份公文是台北市政府，我从台北市议员那边要到的公文，这东西有什么好瞒的？实在是很生气的。基隆市议会副议长林佩祥拿着8月30号的会刊记录踢爆，对于安乐区通勤族到台北南港非常重要的首都客运9026，其实在8月底，基隆市政府已经派人参加跨县市各相关单位的会刊，确定11月1号将改由福和客运接手经营，而且将更改路线，由一高下细指最容易塞车的大同路，并且增加4个停靠站，而且只到南港展览馆。每天22个班次也减到剩下15个班次，市政府却完全没有告知议员和议会要会刊，痛批市政府漠视安乐区2000多位通勤民众的需求。现在便是从一高直接下来，经过汐止最塞的大同路，每天上下班的时候，你以前是一高接三高，然后到南港展览馆，到南港车站，现在你没有南港车站，你直接南港展览馆之外，你是从一高汐止交流道下来，然后直接走大同路，汐止区最塞的路，然后你为了汐止的科技园区的4个站，结果你牺牲掉所有大家的通勤时间。你现在看，每天早上上班你晚半个小时上班，每天下班的时候你晚半个小时回家，你感觉怎么样？而且最好笑的是，他们都不知道，你们市政府在那边就是轻飘飘的一句话说建议维持原路线，你们应该坚持原路线，你们是主管机关呐。等车，全基隆人都知道，我常常在南港等车。你知道我在南港等车的时候，那一个站从晚上5点到晚上10点的时候，那边有多少人吗？一个站有650个人在那边等车，我一个个发面子，我自己拿计字器，650个人点车，那边有3个站。你南港车站取消掉之后，未来那边有1300个人在那边等车，你1300人在那边等车，然后你让他们在那边多等半个小时，然后他们再慢慢回家，而且你的路线，你不现在不只是砍站点、砍班次，你还改路线，那你是基本上想你符合客运也好。你就是让基隆想准备让9026准备活不下去，然后之后你们再把路线cancel掉吗？那你基隆市政府，你是主管机关，你不是建议单位，你要站出来帮我们安乐区的通行族争取权益啊！你怎么会轻轻飘飘说一声建议就好了呢？这我完全无法接受啊！如果不现在不是我无法接受，不是我身为基隆市议员无法接受，你一般的通勤族在安乐区听到之后，整个全部炸锅。林佩祥强调，如果这份会刊记录不是现在才从台北市议会拿到，基隆市议员和基隆市议会到现在还被蒙在鼓里。记者吴俊松，基隆报道。